这个电脑 only built for Call of Duty、PUBG 还有 CS:GO。That's it。What's up？ 这台呢就是我刚装好电脑了，你看这个 casing 是看得出很小个，而且你看这monitor是24寸，如果我拉下来，它几乎是跟我monitor是一样的小个。好，你看我拉下来过后，它跟monitor几乎是一样大，因为这个是 MATX 的 casing，Mini ATX 是小个的，就是讲这个板都是小的，这个板就是那一种可以插2个 RAM 那一种吧，不是插4个 RAM。好，为什么我要去选这个小个呢？因为呢，这个是我第2台电脑。好，因为这台呢是手痒 build 出来 for 打 PUBG、COD、Call of Duty、Black Ops 4还有打 CS:GO 吧，没有做别的东西，只是纯粹来打击。所以你看我等下会去到多么的极端，因为为什么呢？因为我不要去买大一点的 casing 或者是其他，因为我有一个 workstation 在里面，其实那个已经是很够我用，而且 monitor 呢电脑的全部已经是很高 spec 了，所以我打算弄到一个普通电脑来这边偶尔会打一下。好的，现在我来给你们看一下我买的外观。一个 Cooler-Master 的 MATX 的 casing， 然后前面这边有2个大风扇，然后有 USB 3.0、2.0， 这边有一个 Power Button， 还有你的 Mic、你的 Headset Jack， 还有 Restart Button。而且呢，这个呢是玻璃的，不是acrylic哦。我给你听一下那声音，听到吗？是玻璃的。然后呢，旁边呢这里呢就普通看不到的，然后这玻璃后面。这样子啦，我用这段Dwelling DVI。好，我拆玻璃给你们看一下里面是怎样的。就这一个就是我把玻璃移走过后看的样子。你看到了，我选了一个有 RGB 的 Galaxy 的 RAM， 这个是8GB DDR4。然后呢，这个是原装的 processor 的风扇。然后呢，我们这里呢就有一张 GTX 1070啦，这个是 Gigabyte G1 Gaming。然后我的 Power Supply 呢，我就选了这一个 Thermaltake 的。Go 的，我觉得是 Go 的，这个是 fully modular， 所以是你看的 cabling 是非常的整齐。OK， 那我们看就 SSD， 我只有一个 SSD 500GB， 所以呢，我整个电脑是超简单，一个650W的 Go Power Supply， 一个500GB SSD， 1070 8GB RAM，i5， 这个是我买的是 i5 的第8代。所以呢，我整个电脑就是这样子而已。然后呢，它里面的 spec 呢其实很简单，刚我已经讲过哦。而且你不要看它 RGB， 真的是我觉得蛮漂亮，因为我本身是一个不用 RGB 的人。但是现在我买任何东西都有 RGB， 是不到我选择。而且 Power Supply 的灯也不能关 ，RAM 的灯好像也不能关。第二个 Graphics card 呢，我觉得，然后给它自己跑啊，我就跟他们去sync在一起的，所以我觉得 anything OK 没关系。OK， 然后呢，我给你看一下我用什么 monitor 呢？这个是来自一个 BenQ Zowie 的 XL2430T， 它是一个144 Hz 的 monitor。所以呢，因为我只是来玩 CS:GO、PUBG 还有 Call of Duty， 全部是 FPS 游戏，所以你一定要买这个。所以我对 monitor 要求很高，所以这个是144，我之前。这个是144，其实我还有另外一个240赫是给我的 main 电脑用。OK， 这个呢也是一样有 S switch。这个为什么我选这个 mode 很重要？这个是 normal mode， 这个是打击的 mode。按了过后颜色变完，看到吗？其实这你们是看不出，因为我没有开游戏。而且这个是 up to 3个 profile 的。如果你想知道这个是什么，你去看回我之前 unbox Zowie monitor video 就很清楚能知道。所以呢，我很简单。Mousepad 大个 Zowie 的，然后这个是 CS:GO 的 mouse， 然后这个普通 keyboard 我还没有拿新的出来。OK， 144 monitor， 然后这个 spec 500GB SSD 8GB RAM 1070 i5 Power Supply， 就那么简单。好，这个电脑呢，其实我已经安装了 CS:GO、PUBG 还有 COD。现在我们来看一下它 FPS 到底可以到多少。OK。好了，现在呢，我已经开好 Call of Duty 这个 graphics 是原装的，我没有调过，因为这个 game 刚download包，所以我就直接用 graphics， 我没有调 low， 还是 high 的这个。OK， 现在还是maintain这个110多 FPS， 120帧。有卡了一下，可能是这个 game 刚download， 应该是我internet卡，对，其实是不是电脑卡，是我internet卡，因为它400多 P， 因为这个 game 还是很不 stable 的状态。但是它帧数是很正常的，120多，这样高 FPS 再加一个这样完整的这样 high resolution 的 monitor， 我觉得是不错。现在我就在 PUBG 里面了，现在它帧数是130多、140、450多，所以呢，现在呢，对 ，OK， 我给你们看为什么我选这个 monitor。现在你们看里面这边是其实不算黑的，
但是呢，因为我调亮了在 game 里面，所以如果万一是很黑的，对吧？如果其实我鼻子不是这个 mode 我是用这个 mode 有 color vibrance 还有 bay equalizer， 所以这分别是你看很大一下，而且里面这里啊这些我也是看得到，而且如果关掉它是吗？就是里面是黑的，我给你们看，里面这些是黑的，但是我一开掉它。这很清楚了，里面你看到这边是墙壁是蓝色，对吗？如果我关掉它的话，几乎是看到黑色，就也是一点蓝了，但是看几乎是黑吧，你看。所以这个模拟灯呢是非常的重要，而且它的其实也是很 smooth， 我觉得，你看，其实也是很 smooth， 意思是200多 FPS。那我们来跳一个最多人跳的地方，就是 boot camp。OK， 我也不会懒惰了，看 FPS 大概这也是算蛮高的。现在就来试一下我最喜欢的 CSGO。所以 CSGO 呢，其实我不懂你们知道没有 ，CSGO 的 FPS 越高呢，其实不是在于你用多好 graphic card， 是 depend on 你的 processor。如果你是 i7 呢，其实你 FPS 是到500、600、400、500，因为我另外一台 i7 呢可以到400、500。但是呢，这个就 i5， 但是它 graphic card 不弱，1070，我觉得可以 maintain 在200到300多之间。其实我没有声音，我很难玩，我没有戴耳机，我还没有装喇叭。好，这台电脑呢，就是纯粹给我玩 Call of Duty、CSGO 还有 PUBG 呢，因为这个是属于我相信是属于 mid end 偏高的吧，或者是 mid end 的电脑，这个绝对不是 high end。因为什么我会这样子斗呢？因为我要玩游戏，我只玩几个游戏，所以 SSD 500G 是非常的足够我装游戏，而且还有300多 G 的 space 给我装别的东西。而且 graphic card 呢，1070啊，现在1070本身已经很强。如果你 overclock 啊，绝对是更强。其实我也决定我也是 overclock， 因为我每一个 processor 还有我 graphic card 我都去 overclock 啊。Of course 要 IC 啦，就是不可以很勉强。OK， 至于呢，你看这个电脑。还有3个风扇，这个是前面1个、2个，还有后面还有1个，所以它这个风扇2个 airflow 推进来，1个后面抽出去。其实这个 casing 呢，你看坏处有一点点，就是可能改次我不能 SLI， 我只能插1张卡，不能插2张。第二个呢，就是 RAM 只有2条，但是我觉得8G 够了，我就买1条16可以去到32，其实我觉得不需要。所以呢，今天呢，这个就是我要宣给大家，我要带给你们的信息啦。所以呢，如果你们有什么想问我的，你们可以 comment 给我知道。我觉得你在 comment 问我比较好，因为你们问的问题可能别人想知道，所以你可以在 comment 问我，不要 inbox 我，因为 inbox 我非常很少会去 check， 因为太多的 inbox 我回不及。我觉得你们去 comment 比较好，因为可以给大家分享，给大家的答案给别人看到。